古老时空由神秘的血梅家族守护，他们拥有控制时间空间的能力。其中，血统最为纯正的血灵，在时光洗涤淬炼后，只剩寥寥数掌。为保护几乎灭绝的血脉，血梅家族最为忠诚的执事团诞生。各具异能的执事，隐匿于时空的角落。我们的游戏从现在开始。执事已被唤醒，等待找寻。你已经长这么大了啊？你怎么了？我这是被考试逼成花痴了吗？期末考试对少女而言，就如同更年期对大妈们的杀伤力。你怎么从我的画室梦里跑出来了？还没穿衣服啊！抱歉，我确实应该待在其他地方等您醒来，但是，诚如您所见，您似乎没有其他房间让我待着。我一个人住要那么多房间干什么？你还不快给我穿上衣服出去！是，我可以立即穿上衣服，但是，出去是我暂时做不到。做不到，那我报警了。主人，别激动，穿好了。因为我们从第一次见面起，就定下了契约。我是你的专属执事于早川，必须寸步不离，保护您的安全。我现在就打110。主人，您的项链呢？糟糕，被那家伙抢先了一步。那家伙谁啊？姐。胡说，他才不是会偷东西的人呢。而且我为什么要相信你啊？恕我直言，主人的眼光实在是太差了。你知道姐，她在哪儿啊？啊？或许过去，或许将来。你刚刚说你是我的执事，那这到底是什么意思啊？解释起来有点难，既然主人想知道，那么我们开始吧。上下四方语，古往今来咒，以血为媒，以身为界，任行其间。您知道绝对时空法则吗？绝对时空？是的，时间和空间一体两面，彼此毫无联系。昨天的我才能遇见今天的你。我们存在的时空有一脉这样的血族，
他们遵循上古流传至今的时空规则，穿梭在绝对时空里。你是这样的血族？您也是。我？您丢失的项链，就是血族的证据，跟我的陀螺一样。我的项链也可以穿梭时空，那和姐有什么关系啊？请让我带您去看看。躺在这么高的地方，一点都不害怕吗？高点怕什么？只要不让我上课啊，走钢丝都行。弄了半天还是为了逃课呀？你不也是吗？你看，他是姐好帅。看来男神太受欢迎，日子也不好过嘛。我想结束这种不好过的日子。干嘛？难不成你还想跳楼自杀呀？我想用一种更温柔的方式。天哪，做我女朋友吧。哎呀，这不是刚刚被姐表白的公主殿下天娜吗？是啊，不好意思啊，你散发的光芒太刺眼，没有看到你啊。好，没关系，算我倒霉。公主殿下，我来接你了。你找错对象了吧？我从来都不做什么王子梦。那就让我做你的执事。跟我走。哎，你要带我去哪儿？玩一个让你快速喜欢上我的游戏。这儿啊？对啊。你喜欢看碟啊？可我不喜欢宅男。哟，你来了。带了一个小朋友。谁呀？这是？朋友嘛。天哪。我来自未来，拥有穿梭时空的能力。我穿梭时空的方式是构建梦境。我们现在要怎么回去啊？很简单，现在我就让您提前醒来。这回你该相信了吧？你到底是谁啊？我怎么又回到这家店里来了？这里是时空站。像我们这种从其他时空来的人，都会第一时间来这里，而我也将暂时住在这儿。你能不能告诉我杰去哪儿了？他是不是消失在这个时空里了？是不是不存在了？不，他存在，只是他希望您亲自去找他。我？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我朋友就是刚刚跟我在一起的那个男生，他有没有回来过？你们走后就再没有人来过。可是我们刚刚明明在一起的，他忽然就不见人影了，我担心。担心他被我迷得神魂颠倒了吗？小姑娘，你也太没有魅力了吧！哦，对了，他结账的时候钱包落在这里了。我们之间是清白的。
这些是什么？看上去像是游戏卡牌。游戏卡牌？哦，对了，我刚刚在杰的座位上拿到的。你们到底是谈恋爱呢，还是玩游戏呢？哎，姑娘，你的手流血了。玩游戏？杰，你到底在哪儿？你已经长这么大了。啊？哎，你怎么了？原来我见到你不是在做梦啊！血灵家族的纯血脉可以操纵时间命脉，而想要利用这条血脉控制过去和未来的人多到你无法想象。他们都在找寻你，您丢失的项链就是他们的线索。可是杰为什么要拿走我的项链啊？他到底是什么人啊？我不清楚。那我倒要找他问清楚。这种告白方式也太没有创意了吧！想要找到杰和项链的话，关键在这里，你必须让他们所有人成为你的执事，并且收集他们的指血。你会帮我？这些琐事就请您放心交给我好了。我是您的专属执事于早川，很高兴为您效劳。真难得，忠犬于早川还会对自己的主人撒谎。闭嘴！我们都知道杰的真正目的，为什么不让天娜知道呢？还不是时候，也不需要你管。这么一点点小伤害都不让你的小主人承受，你的保护欲还真是一点都没变。有些事还不是告诉主人的时候。不应该再等待，我想要的未来，离不开我想要。Oh baby don't cry, oh baby don't cry, yeah. Oh baby don't cry, oh baby don't cry, yeah. Oh baby don't cry, 我的爱在倒带。Oh baby don't cry, 我想摆脱现在。Oh baby don't cry, 停下来别离开。Oh baby don't cry, 你的爱太慷慨，我主宰。古老时空由神秘的血梅家族守护，他们拥有控制时间空间的能力。其中，血统最为纯正的血灵，在时光洗涤淬炼后，只剩寥寥数掌。为保护几乎灭绝的血脉，血梅家族最为忠诚的执事团诞生。各具异能的执事，隐匿于时空的角落。我们的游戏从现在开始。执事已被唤醒，等待找寻。
被考试逼成花痴了吗？期末考试对少女而言，就如同更年期对大妈们的杀伤力。你怎么从我的画室梦里跑出来了？还没穿衣服啊！抱歉，我确实应该待在其他地方等您醒来，但是，诚如您所见，您似乎没有其他房间让我待着。我一个人住要那么多房间干什么？你还不快给我穿上衣服出去！是，我可以立即穿上衣服，但是，出去是我暂时做不到。做不到，那我报警了。主人，别激动，穿好了。因为我们从第一次见面起，就定下了契约。我是你的专属执事于早川，必须寸步不离，保护您的安全。哟，你来了，带了一个小朋友。谁呀？这是？朋友嘛。天哪！我来自未来，拥有穿梭时空的能力。我穿梭时空的方式是构建梦境。我们现在要怎么回去啊？很简单，现在我就让您提前醒来。这回您该相信了吧？你到底是谁啊？我怎么又回到这家店里来了？这里是时空站，像我们这种从其他时空来的人，都会第一时间来这里，而我也将暂时住在这。你能不能告诉我杰去哪儿了？他是不是消失在这个时空里了？是不是不存在了？不，他存在，只是他希望您亲自去找他。我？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我现在就打110。主任，您的项链呢？糟糕，被那家伙抢先了一步。那家伙谁啊？姐。胡说，他才不是会偷东西的人呢。而且我为什么要相信你啊？恕我直言，主人的眼光实在是太差了。你知道杰？他在哪儿啊？啊？或许过去，或许将来。你刚刚说你是我的执事，那这到底是什么意思啊？解释起来有点难，既然主人想知道，那么我们开始吧。上下四方宇，古往今来宙，以血为媒，以身为戒，任行其间。您知道绝对时空法则吗？绝对时空？是的，时间和空间一体两面，彼此毫无联系。昨天的我才能遇见今天的你。我们存在的时空有一脉这样的血族，他们遵循上古流传至今的时空规则，穿梭在绝对时空里。你是这样的血族？您也是。我？您丢失的项链就是血族的证据，跟我的陀螺一样。我的项链也可以穿梭时空？那和杰有什么关系啊？请让我带您去看看。
躺在这么高的地方，一点都不害怕吗？高点怕什么？只要不让我上课啊，走钢丝都行。弄了半天还是为了逃课呀？你不也是吗？他就是极好事。看来男神太受欢迎，日子也不好过嘛。我想结束这种不好过的日子。干嘛？难不成你还想跳楼自杀呀？我想用一种更温柔的方式。天哪，做我女朋友吧。哎呀，这不是刚刚被姐表白的公主殿下天娜吗？是啊，不好意思啊，你散发的光芒太刺眼，没有看到你啊。好，没关系，算我倒霉。公主殿下，我来接你了。你找错对象了吧？我从来都不做什么王子梦。那就让我做你的执事。跟我走。哎，你要带我去哪儿？玩一个让你快速喜欢上我的游戏。这儿啊。对啊。你喜欢看碟啊？可我不喜欢宅男。